车辆在交付后，原告在实际使用过程中油耗较高，偶尔有点异响。基于对奔驰品牌的信任，原告并没有怀疑该车有质量问题。2015年，原告的奔驰车第三次做保养时，奔驰 4S 店的工作人员告诉原告，左前轮装反了。后原告仔细观察自己的车，才发现，不但左前轮是反的，而且两前轮的规格也不一样。但15年之前，他正常使用了3年的时间，而且多次检测、多次验车、多次保养都没有问题。显然不排除是原告自己或者是其他人对他的车的一个轮胎进行过任何的行为。用户手册中，其中有一条就是，使用未经梅赛德斯奔驰认可的轮胎、车轮及附件，或未对其进行正确使用，可能会降低行驶的安全性，从而引发事故。那么我试问一下，如果说被告提交的车辆轮胎和用户手册中完全不一致的情况下，那这个车辆是否会给消费者造成生命安全的一个隐患呢？其他问题还有吗？这就是他们原装的使用手册里面明确的说着轮胎的会对车造成损失和事故。我试问一下，如果给你一辆这样的车，你还敢上路吗？所以这就是被你愿意开吗？这就是原告不愿意继续接受被告的。是非梅赛德斯奔驰。说你们车那个轮胎是有装反，然后我们家先生就问他说装反影响使用吗？他回答说不影响。那他可能就是也觉得，那你工作人员都告知我说不影响使用，我们就开回去了。我的车在我的固定的车位，只交停车费，不能，我的车是监控都可以拍得到的，我用不了，我已经2年了，怕了。那这种损失谁来给我们赔偿呢？一定是懂车的人，他就会说你们车跑过高速吗？如果跑过高速，轮子肯定有时候就会飞出去的，因为我们幸好我们没有跑过高速。那刚才为什么我很反对他说的那句话，你这车能正常开，你不开你才把它弄成最大化的这种躺在你的车库里，我觉得这就不是一个正常人该说的话。那试想一下，生命的安全重要还是我拿这个轮胎的大小我来试我的这个安全隐患重要呢？